哎，怎么咬不开呀？不应该呀！咬咬咬！这啥破呀？还给你脸了是不是？还他妈的，我连石头都能咬了！你今天硬是要逼我了，看来。傻子，作为一只猴，连瓶盖都打不开，真是丢脸！你真是长了一个脑袋，一点智商都没有。你看，这不就开了吗？你只开一点，我怕智商会被传染。谁能告诉我这他妈的怎么喝？有，不应该啊，难道我的智商被传染了？拿过来，这啥玩意儿，还挺香。这能吃吗？怎么油乎乎的？味道还不错。啥玩意儿，长这么油呢？来，给你尝一口。别客气啊，咬啊。算了，不吃算了，我自己吃。你说你跟我客气啥呢？来，再尝一口，大口咬，别客气啊。